美国一直是各种邪教滋生和积聚的大本营，现有注册或地下的就多达数千个。由于标榜自由和法律环境的宽松，美国产生了大量的异端学说和教派，影响最恶劣的则要数大卫教了。大卫教创立于1934年，宣扬末日论，其最后一任教主大卫考雷什对教徒进行军事化管理，奴役教徒修筑地下掩体，购买先进的自动步枪、冲锋枪、机关枪、手榴弹等大批军械，每天让教徒反复观看越战电影，以加深对战争的印象。此外，大卫的生活极度荒淫无道，教内男女教徒强制分居，并要求发誓一世独身，而大卫却与19名女教徒结婚，并生有一大群孩子。上到60岁的老妇人，下到10岁的女童，都惨遭大卫蹂躏。1993年2月28日，美国政府出动大量坦克和飞机，对位于维科的大卫教总部卡梅尔山庄进行清剿，但双方进行了长达51天的对峙。为尽快结束这种僵持局面，大批美军士兵在直升机、坦克的掩护下强攻卡梅尔山庄。走投无路的大卫想要放火烧山，与美军同归于尽，但大火却将大卫和其他80多名信徒活活烧死。如果你坐过东京地铁，你应该会发现，在车站内很难找到垃圾桶，而让垃圾桶消失在地铁站的，正是1995年制造东京地铁沙林毒气事件的奥姆真理教。1985年，麻原彰晃花钱将自己漂浮在半空中的照片刊登上了一本杂志，发刊后在日本社会引起不小轰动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对其特异功能顶礼膜拜。1989年，奥姆真理教成为日本政府承认的宗教团体，一时间门庭若市，信徒倍增。随着野心的膨胀，麻原想踏足政坛，但惨遭失败，于是他便决定报复日本政府和社会。1995年3月20日，为了袭击乘地铁上班的国家公务员和警员，5名奥姆真理教成员事先服用解药，在东京地铁人群最密集的3处地点释放被称为穷国原子弹的沙林毒气，造成6300人伤亡。弥漫着毒气的车站内犹如人间地狱。我们有幸找到了当时案发现场的真实画面，由于太过惨烈，就将其放在了微信公众号上。微信搜索关注刚与军事，回复地铁，便可感受这些用毒气屠杀日本民众的邪教徒究竟有多么丧心病狂。态度鲜明，解析世界军情要闻，奇葩搞笑，笑谈各路战地奇遇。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刚与军事，深度有趣的军事内容只为您呈现。